望更多把他们给带动起来，然后他们自发的都跟咱们一起跳。我的脚已经，我的单人袖就是我的高跟鞋穿的时间长度。对，人商标还没撕呢，我跟你讲，你要。哎，我是有武功的，你私重。Hello， 给我来杯咖啡。你们土豪换鞋了是吧？哎，接地气。你俩什么关系？公鸡母鸡，你鸡母鸡啊？我来自山东德州扒鸡子乡的舞蹈达人张香友，这是我的姑娘。我叫张雨婷，今年24岁了。你们今天想带来什么样子的表演？你们一看就知道。来，我们期待你们的精彩表演。请问你们家是养鸡的吗？不是养鸡的，但是这个动作比骑马还好嘞。他说他是用这个节目劈开那个鸟叔的那个江南 style， 人家骑马，我们来斗鸡这样的。我独创的这个斗鸡舞，轰动全世界，跳出越红越火。你们这个节目有爱心有童心，但是这个技巧和难度方面真的稍微弱了一点，所以我不得不很现实的给一个 no。我特别羡慕你们的亲情，不过你们跳的真的是烂透了。我要跟你 no。以后你们上德州去，我请你们吃扒鸡。哇，好棒啊！鸟叔都来了耶。OK， 那我们就观众朋友一块儿欣赏一下吧。富帅有很多，胖哥哥也很多，为什么没有女孩选择胖子的新郎哥？胖胖妹妹也要舞起来，你鸟帅灵红爱他。我们胖子一起来跳起来，让我们兼具飞浪招真爱。胖胖的妹妹起来手起来，那白富美就让美女取代。说一下自我介绍吧。我是陈清晨，我是鸟叔中国第1代言人。把你身边的2个舞伴儿也稍微介绍一下，他们叫什么名字？我觉得不太公平啊。这一位叫晶晶，这一位叫蛋蛋。蛋蛋姐，你们好。其实你模仿是不错的，可是如果放在2年前，我会给你 yes。可现在2年后，我会更希望看到一些创新和创意，所以我要给你 no。但是晶晶蛋蛋他们俩表现的，我觉得非常好。